韩国女团 Four Minute 性感大解禁般的风格，其中拥有火辣身材、劲歌热舞、浑身性感的泫雅，被大家称之为小野马。前一阵子在节目上像吹气球般肿了一大圈，让大家看傻了眼。还不止这一次哦，一下肿一下瘦，一下肿一下又瘦，大家对她的身材不再信任，所以这一次泫雅要向大家证明她不胖。昨日就在 IG 上怒抛出一连好几张的比基尼照，不但证明自己的好身材，还让粉丝们大饱眼福。上半身穿着黑色比基尼，下半身套上蓝色短裤，写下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，好开心。虽然这忽胖忽瘦的身材让大家很烦恼，不过你性感的那一面大家可是都看在眼里哦。希望下次看到你也是这个样子哟。